希尔，我们希尔，你陈哥哥，别怪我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难道不知道为什么吗？你根本就不懂我。夏，我到底做错什么？你要如此对我？我前尘看破了天机，却没看到人心。我追逐了半生，都在与天命抗争，没想到会落到今天这步田地。少羽，你还是不懂我。我前尘贪生，却从不怕死。小心！想死没那么容易，你就要死了，我也要斩断你的三魂七魄，让你永世不得超生。清晨，你竟还敢还手？这可是你逼我的。来人呐，家法伺候，一定要有。还不快剑放下！放下！晨儿，不要！你要放心，孩儿自有分寸。我警告你，不要太过分了。我看过分的是你吧，少妇。以后谁再敢打我们的主意，下场就如同昨晚。老夫人，你不是说跟月池妹说好了吗？七王爷，你听我跟你解释。解释什么？哼，月池妹妹，今天这事儿，本王并非有意冒犯。这么多年来，我对你的真心，难道你还不明白吗？齐王请自重。啊，月池妹妹闭嘴。